没有，我是进高二。高二，那你是长郡的校花吗？没有，我还担任不上这个职务。觉得比较像Angela 张韶涵，可以唱一段张韶涵的歌吗？唱预言吧。好，预言。我才发现梦想与现世界的差别，逆着风让自己体验每一个感觉，就像是预言来十月看过这一天，我想再追寻完美的世界。不错嘞，就很完美。他的口条非常像啊张韶涵的那个发音的感觉，就是最后那个真假音转换那儿有一点小小的瑕疵，但是总的来说很完美。你凭什么说人家呢？真的，哎，那我想评委席去。对啊，我听说谢美丽有很厉害，她有参加那个什么礼仪班，而且是全国中运会，对不对？是这一届我们长沙市主办了第十届中学生运动会，然后我作为一名志愿者，很荣幸来参加了这个礼仪的培训。礼仪的培训，对，然后我你们要培训些什么？我们站呢、啊，气质，然后坐，然后我负责的是颁奖的模块。要怎么样？你有些什么注意的地方？怎么走上来？你教一下我们。走的时候，我们一般是穿高跟鞋， okay. 然后收腹、提臀 ，OK， 挺胸、胸吸气、吸气，脸带笑容 ，OK， 然后走着。僵硬了，对，好像太硬了。哎，那你觉得我们平时观察我们快乐家族，你觉得我们的姿态怎么样？还有包括容祖儿姐姐，你觉得我们的？我觉得容祖儿姐姐身材非常好，然后气质也很好嘛。气质也很好，那我们呢？其他五个人时间就不好、啊。我跟你说，我给你调整一下吧。你要，我没有什么可，我平时很自然，我都是这样站的。对，我们不如一起走一次。我们走一次，你看一下好不好，谢美丽？走出时尚官身的感觉，要走得很优雅。我们不是模特，一定要走出很优雅、气质的感觉，有限制的，母仪天下那种感觉。嗯、我们来做优雅的姿势，笑。没有人要回去，有一个人退出，自觉退出比赛，把他带下去。你怎么跑了？都是前面，然后走过去，走回来。刚才你没听老师说，我们不是模特，我们是礼仪队。哎，而且我想问一下娜娜，为什么一个中学生运动会的礼仪队要走出母仪天下的感觉呢？我是那种感觉啦，就是要挺拔那种感觉。对，我们问一下谢老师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刚才谁走的？刚才容祖儿姐姐走出了我们的顺拐同学的。是你忘记老师刚才教你的礼仪队的时候，你自然的走一次好不好 ？Six and City， OK。来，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容祖儿小姐。哇，好可爱！哇哦，一阵清风。可是如果这样，王菲又来了。但是这个如果到中学。